大家好，这节课我们主要讲一下 AI 工具的选择。因为 AI 这个工具层出不穷，虽然说才出了2年，但是市面上有各种各样的模型、工具和应用。那么对我们日常办公怎么去选呢？我这里列了一个表，给大家列一下常用的这些工具。大家虽然看到了有很多的工具，但是你基本上大家的这个原理都差不多，功能也差不多。我这里挑选了是在排名基本是靠前的一些工具，也足够大家用。我一个一个给大家讲一下。首先是对话类的，对话类就是大模型的基础的这个功能，就是从 ChatGPT 发布以来最基本的这些功能。国内的大家可以选 DeepSeek， 就是最近发布的，还有通义千问，这几个的模型都是能力比较强的，还有 Kimi， 有这3个基本上就够了。通义千问它支持的上下文比较多，也就是你一次性上传附件可以上传几十万字、几百万字都可以。Kimi 的也挺长。DeepSeek 它这个是有 V3 和那个 R1 长思考模型，它这个支持的这个文本比较短，大概是64K， 也就是5万字。所以大家根据自己的场景来选。如果你是要长文本，你比如说一篇10几万字的文章或者报告让它解读，建议选通义千问。如果你可以访问国外的话，就是几个大家常见的 ChatGPT， 还有谷歌的 Gemini， 还有 Cloud， 还有这个马斯克的 Grok。这里说一下，国外的我们公司内部已经接入了，你可以访问这个 ai.tcl.com， 用自己的 OA 账号登录。它这个是智能程度比较高，你如果涉及到创意，或者是文案创作，或者是深度的去分析、发散思考，可以使用国外的这些模型。第二个就是 AI 生图，就是各种文生图，就是利用描述，它会生成图片。这个国内的可以选择可灵，就是快手的，然后即梦是字节的，豆包也是字节的，这2个 APP， 还有海螺，这4个国内的在目前是比较领先的。国外的有 Midjourney， 这个是比较专业的，这是收费的，还有谷歌的，还有这个 ChatGPT 的 DALL-E， 这几个都可以。目前文生图领域国内国外应该差不多，如果是专业领域设计的话，建议还是用收费版的 Midjourney。在文生视频领域也分国内国外，就是你给它一句话描述好了，它给你生成视频。国内的有可灵、即梦、海螺，跟上面文生图差不多，基本上文生图的这些模型都会有文生视频。豆包、微度，国外的有 Rainone、Sora 还有 Pika， 这几个国外的和国内的也差不多。这些生成效果的话，现在竞争比较激烈，他们的发展这个生成视频的这个效果相差不大，就看你自己的场景，你选择哪些。当然国外的这也不好访问，建议还是用国内的。最后一个是搜索类的，就是我们日常搜索基本上用百度搜索、谷歌搜索，现在他们都自带的 AI 搜索。另外还有几个是专业的搜索，就是后来新兴的一些搜索引擎，比如说密塔搜索，它是完全结合了 AI 来进行搜索，还有360的纳米搜索，这2个是专业领域的 AI 搜索。当然了，前面这些大模型现在已经都自带了搜索功能，你比如说通义千问啊、Kimi 啊、DeepSeek， 它都可以联网搜索，一边搜索一边总结，这都可以。大家注意根据自己的场景，根据自己的这个能访问的这个情况来去搜索。这是今天讲的这些 AI 工具的选择，就不要太多，有这几个是头部的几个工具，基本上就可以够你使用了。大家要注意结合着使用，它并不是某一个工具就可以直接就能完成你的这个工作场景。就比如说你要文生图，提示词非常关键，但是你不会写提示词，那你可以去先用大模型，对话类的大模型给你写好提示词，再给到这个文生图的这个 AI 让它去生成，这样就会好很多。大概这节课就讲到这里。